全球最强的5架武装直升机，中国武直富士上榜，第1名你猜到了吗？从第一次出现在第2次世界大战，到越南战争，到现代，直升机始终占据住重要的地位。武装直升机是坦克的克星，对地打击能力非常强，是一种名副其实的攻击性武器装备。那么世界武装直升机排名详情如何？下面我就来盘点世界上最强的5架武装直升机。第5名，中国武直 WZ-10武装直升机。直富10是中国人民解放军陆军装备的一种中型攻击直升机，是中国自行研制的第一款同类机种，其命名为霹雳火，昵称为秦明。它是中国目前装备最好的直升机，武直10配备一门30毫米口径机炮，每侧短一个挂载8枚 TI-90 导弹。续航时间达到3个多小时。第4名，欧洲 HAD 型虎式武装直升机。虎式直升机是欧洲直升机公司制造的一架攻击直升机，在德国它被称为老虎，在法国和西班牙它被称为猛虎。这只老虎是由2辆 MTU 涡轮增压的劳斯莱斯 MTR 390涡轮轴发动机驱动的。第3名，俄罗斯米夫28直升机。米夫28N 直升机是俄罗斯米里设计局设计的新一代武装直升机，比阿帕奇还重，在火力上超过了阿帕奇。过重的机身带来的麻烦就是直升机耗油量太大，航程只有400多公里。第2名，俄罗斯短吻厄卡夫52武装直升机。卡夫52直升机是俄罗斯卡莫夫公司研制的共轴反转昼夜全天候战斗直升机，采用并列双座布局的驾驶舱，飞行速度极快。该架直升机最显著的特点是采用了并列双座布局的驾驶舱，全天候、超低空对它来说都是小意思。第1名，美国阿帕奇直升机。无疑，美国的 AH-64武装直升机是目前世界上最强的一架武装直升机，也是美国现在主力的武装直升机。阿帕奇一次性能挂载16枚地狱火导弹，火力非常可怕的。你们对这份武装直升机排名怎么看呢？